Hello， 我是白同学，今天要来分享这个冷气表的工作原理。这个蛮多同学在询问的，就是我们冷气 DIY 的部分，这个表是怎么运作的我们分享大家开始，然后用这一台车来模拟一下低压表接上高压表接上，然后这个部分就是说，车子如果发动的时候它发动的时候，冷气低压的部分它是会吸进去的所以这个我们箭头把它贴上去，然后发动的时候，压缩机冷气在动的时候高压是会往外喷的我们是说发动的时候这个概念来贴上去这样子低压表高低压表都接上之后，然后接上之后冷气发动，start engine 发动之后，这个我们先锁上，然后这个冷媒的部分，我们就是模拟这样子接上之后冷媒它压力打过来，它这边是这个样子过去，两个这边是还没有通的还没有通的情况之下它就是这样子它是进去进去，然后这边高压的部分这个来高压部分它是往外喷的，它会这样慢慢的过来朝上去，然后因为发动压缩机低压它是会真空会吸进去，所以这个部分它这边就是朝这个方向一直这样过来箭头出去就是这边按来数了。好，然后我们现在要补冷媒的时候是怎么补呢？为什么补冷媒？这个我们不能打开。这个你如果打开的时候模拟一下，打开的时候这边它就是等于就导通了这边它就导通了所以说你如果高压你在发动的时候，你不能从这边填充，你打下去的时候里面的压力太大，它会过来，它会大过于这边，所以也比较北照所以这个我们是要关掉的。好，这个取下来取下来，所以我们在填充冷媒这个是要固定的，然后你这个装上去，这个针转下去之后，这个部分它就导通了这个你如果再把它转开这个它就打开这么料先设了有个开开这么开开了它才能跑过来这边你要锁上，所以这边它是通不过去的接收在这边。好，然后这边的话一样，我们这个针转进去放进去的时候，这个地方它才能相通才能相通的时候，你冷媒现在打过来的时候，你要从这边过去，这条线过去，你这样才能通。好，然后我们现在要补冷媒的情况之下，就是说你这个把它打开的时候，这一个它这里通到这边，这一个阀门它打开，它就会变这样。同学有了解了你若讲你学冷气，若听无你听别人说这就好啊，听了你就知啊。这我家己去研究出来开开嘛，开开它就粘住了，所以粘住之后，这个冷媒一通，它就从这个进来它就从这边跑出去。但是我们刚开始的时候锁上，为什么要放空气？这边要先放一下，因为我们接上冷媒的时候，这里它是有大气压力的你打开冷媒进来的时候，它跑不进来，所以你要把这边压下去，当它之后，这边的冷媒它才会补上你灌进去的时候，空气才会去压缩到这么过来了的时候你这样打开，冷媒是会补进去的，因为它压缩机它是会跑到20、30左右然后吸进去之后，一对对家开始照，冷媒就进去车子里面填充了然后填充好之后，一般来讲你可以大概点放好，这么点放掉之后，好，高压已经跑到150、180了，看你的车子的状况这么你设起来，你在填充车子发动的时候，填充冷媒的时候，基本上这边是没有在开的这是设起来所以这里来讲的时候它到这边这边是
不通的。好，那我们现在就是你看后来百龙雪冷媒高低压表拿起来的时候，你都加满的时候，车子还在发动当中，这个你要抽出来很简单哦，因为你发动的时候高压它是往上喷的嘛，所以我们就是把这个针先转起来哦，它里面的针这一支就会往上升上去之后，这个它就会断开了，它就会变这样啊，变这样不会通的时候，因为这个完全都是有那个 O 型环，所以这一节哦里面全部都是冷媒，然后全部都是冷媒之后哦，现在车子是在发动的哦，你这个把它打开哦，你这个把它打开。它这边的管路到这边打开之后，它就会变成这样，哦，它会变成这样，哦，贴这样比较好看。打开，它就是跟这个是导通的，包括这边也是都一样啊。但是因为冷媒压力打出来是非常大，所以这边我们锁上之后，哦，就断开了。然后断开之后，基本上哦，锁上我们是锁上。这个断开就是代表说我们已经冷媒压力没过来，但是你这边接上的时候，这边还是哦，基本上它是不会失压的。好，这断掉了哦，断开我们用这样子，然后这个管路里面还有残留大概20cc 的哦那个冷媒，好，然后之后你这边放开，这边来加哦，全部导通跟这个都导通之后，再来接下来你最后你再把它转开啊、哦，转开之后，它会变成这样。好，也变了呢。好，它就是全部这里相通，这里也相通。然后因为黑的啥，低压一直跑，它一直吸进去的时候，这个针还没有拿掉，所以你就是点放，让这个哦视窗它里面全部都跑完之后，我们是用那个液体点放哦啊，有没有液体压缩的部分，你自己去判断哦。这个就是靠这个技巧，最好是你们用气体填充，但是每个人做法不一样。然后你吸完之后，哦，吸到已经差不多了，哦，也不要就全部吸到差不多之后，你这个就可以先关掉了。然后你这个先关掉之后，这里它就会呈现这个样子。好，这边哦，你压下去之后，哦，压下去它就锁住，放开就打开嘛。哦，它现在这边是不通的，这边就是等于哦，都是哦连过来低压状态。然后你全部跑过去之后，后来你这边要锁住之前哦，你这边就把它锁起来哦，从这边锁，然后之后它现在这边这一段它还会一直吸嘛，对不对？一直吸的时候，你这个你就针哦，你就把它转起来哦。正常你再拔这个是要关会更好了哦，要不然你就是瞬间这个皮要把它往外推，因为它发动的时候你瞬间它是吸进去的啊。为什么高压你在拔的时候哦，你不用去关引擎的瞬间，因为它高压在打的时候，它出来是压力非常大的，所以它不会吸空气进去，瞬间起来它只会哦少量的那个冷媒跟冷冻喷出来，这个瞬间哦，来啊，然后关掉是比较好，但是我是还好哦，然后你就抽起来之后，这一个它就断开了，就会变这样。好，然后这样之后，你这个再锁上哦，这个冷媒里面它基本上完全都没有浪费哦，就跑进去了。然后表要收的时候哦，一个诀窍哦，同学跟你们讲，这个要放松，然后这个放松啊，这个压到底之后放松哦，因为它里面就是有 O 型环，你才不会压久了之后哦，它会弹性疲乏，这个也是哦，这个也是哦。以上就是冷气高低压表的内部哦构造分享给大家，节目就记得了订阅百龙雪第二教室，再拜拜。